你有看过这么狂的投影机吗？它支援360度投影，同时它的结构也非常防尘。我目前用起来，我真的超推这个投影机的。它自带一个2.5小时的电池，它还附一个支架，就算你想要在任何的角度都有支援投影哦。再来，如果你想要看 YouTube、Disney Plus、Netflix 或是 Prime Video， 都可以由遥控器来操控哦。而且你看，就算周围非常亮，它还可以投影得这么清楚。原来啊，它有550 ANSI 流明，而且还有1080画质，解码 4K， 真的是超级厉害的。它还有自动侦测萤幕的功能，上下自动梯形校正，所以如果在户外，只要你有干净的墙壁或是布幕，都可以使用哦。然后它的音效也非常的棒，它的喇叭是杜比音效 16W， 现在就给大家来听听看吧。Once upon a younger year, when all our shadows disappeared, the animals inside came out to play. Went face to face with all our fears, learned our lessons through the tears, made memories we knew would never fade. 怎么样？它的声音很清楚吧？它本身可以用无线或是有线来投影。无线的话，它可以用蓝牙或是 WiFi， 而且它不只可以看影片，还可以玩游戏哦。所以以后再也不怕大人说你看手机看太久了，因为接下来你可以直接看墙壁上的投影，这样再也不怕伤眼睛了。甚至你要玩传说也都可以哦。这么棒的投影机，我能不推吗？我是摄影书生，和你一起开箱。